华为的 P 系列旗舰每一次的迭代呢，我们都在期盼着，或者说我们都在等待什么？那个相机还是相机。无论是 P 系列还是 Mate 系列，都是华为每年称霸 DXO 的两大顶级旗舰，甚至我们可以说是华为带动了整个机圈开始向相机方向的发力。今年更是上了 MX700， 这个高刷 Pro 上呢也开始有了。但是即便在今年大势都在转向屏幕的时候，这个华为的屏幕抽奖问题依然是老生常谈。Hello， 大家好，我是王俊勇，今天咱们深入了解一下 P40和 P40 Pro。记得3连本视频点赞、收藏、投硬币。无论是渲染图还是上手那一瞬间，整个手机正面的观感确实与众不同。4曲面的设计让屏幕的上下左右都向中框进行了延伸，相比于瀑布屏，这种设计带来的视觉冲击感要更强，也更加有溢出感。只是由于内外角度不同，机身4角的边框会有一点奇怪的感觉。不过考虑到防摔和机身强度，这种设计会是一个最好的取舍。而曲面的设计也弥补了 P40 Pro 9毫米的厚度，在握持的手感上表现不错。全面屏的手势操作得益于4边的曲面在上滑、侧滑的操作上非常的舒服，尤其是上滑返回，非常值得你去线下体验一下。而银色贝壳的 AG 工艺质感上比镜面要高级不少。如果你不喜欢带套，我们绝对推荐金色和银色两个版本。AG 工艺的手感确实是非常出色。但是如果你是一个游戏党啊，那么我们还是推荐带个套使用，因为背部的摄像模组确实太大了。按照 P40 Pro 的用户，手机顶部一定在左的握持姿势很难不碰到模组，除了容易弄脏摄像头之外，还有一些硌手。之所以说 P40 Pro 的用户一定会是头部靠左的握持，因为如果头部在右边的话，无论是玩游戏还是看视频，你都很难不被右上角硕大的挖孔所吸引，因为这个挖孔存在感实在是太强了。虽然说日常使用中不会造成什么影响，而且它还是支持触控的但是日常大多数情况下都是浅色界面，挖孔的存在感很难被削弱，很难受这个设计我们也很难理解。首先，挖孔的目的是什么？是尽可能的让屏幕最大化，并减小前摄对于屏幕完整性的影响这也是为什么刘海变成了挖孔，而挖孔进一步做得越来越小，甚至都开始向屏下隐藏摄像头进发了。当然，想要塞下3200万像素，加上景深镜头，加上传感器，挖槽的面积肯定小不了。4曲面也让刘海的设计无法实现。上一期1+8 Pro 的测评中我们就说过，前摄还不能做在曲面上，会影响前摄的成像。最终这就成为了一个不得不做的取舍，要屏幕还是要前摄？要前摄还不能要刘海，最终只能选择了大挖孔。这个 P40 Pro 呢，虽然是为了拍摄的虚化和暗光解锁呢，塞下了这个双摄和红外传感器等，但是并不支持 3D 的面部解锁，而且它这个前置呢也不是支付级别的。而这个 P40 Pro 呢，这个大挖孔带来的观感和体验上的负面影响和双摄等等带来的加成相比呢，我们认为有一些得不偿失。如果 P40 Pro 改为了像1+8系列的这样的小挖孔设计，正面的观感会要好很多。如果这双摄小一点，再加入一颗广角的话，也会好许多。既然聊到了摄像，那又一次刷新了 DXO 榜单的 P40 Pro， 它的实际表现如何？咱们就先来看一下相机。不过聊拍摄之前呢，我们要聊一个大家可能都忽略了很久的细节，摄像模组的保护玻璃。可能很多人到现在还存在一些误解或者说不了解，现在旗舰手机的摄像保护玻璃几乎都是强化玻璃，比如大猩猩。我们确定的旗舰之中只有 iPhone 使用了蓝宝石。弹幕告诉我，你是不是还以为所有的镜头玻璃都是蓝宝石的？先别着急喷厂商，厂商的选择呢最终都是取舍。之所以选用了强化玻璃，无外乎2个原因：成本和玻璃的优点。现在的摄像模组越来越大，这个保护玻璃的体积也随之越来越大，而相同的体积，蓝宝石的加工生产成本要远高于强化玻璃的价格。其次就是蓝宝石玻璃非常易碎，它并不耐摔。现在动辄200克机身加上硕大这个后摄玻璃面积，可能还要再挖一个麦克风的孔，蓝宝石易碎的弱点就会被进一步放大，就很不安全。而玻璃的韧性更高，缺点呢就只有那一个了，就是不耐滑。当然，这些都只是厂商们考量的维度之一。另一方面就是成像，即便是不考虑成本和易碎，蓝宝石依然有一个致命的缺点，那就是透光率。玻璃通过镀膜，透光率超过90%是轻而易举的。比如大猩猩玻璃本身就有着92%以上的透光率，通过双镀膜甚至可以达到98%，但蓝宝石想要超过90%都是比较困难的。而透光率的降低，也就意味着反射率的增加。
最终导致了另外一个问题，就是鬼影。这也是 iPhone 鬼影严重的原因之一。相比之下，其他的旗舰手机除了三星，鬼影的问题都没有那么严重。如果 P40 Pro 或者说小米10 Pro 又或者说 Find X2 Pro 也用了蓝宝石，也出现了严重的鬼影，那你会怎么看待这个问题呢？OK， 我们下面正式进入拍照环节。每一代的 P 系列在拍照上都是大幅升级，越来越大的传感器，越来越远的长焦镜头，以及越来越窄的广角镜头啊，不是底更大的广角镜头。我们先从拍照说起，打开相机，我们首先看到的就是取影器，构图怎么样，曝光够不够，对焦准不准，都是通过取影器来看到的。取影器里面的画面可以说决定了你最后拍出什么样的照片。P40 Pro 的取影器依旧不是所见即所得，拍照片时往往看着很黑，但是拍出来的就很亮。有些人觉得是意外惊喜，有些人觉得体验不好。Find X2 Pro 则是相反，这个看着很亮，拍出来却很黑。只有三星和 iPhone 是表里如一，所见即所得。取影器的第二点，清晰度。P40 Pro 依旧会降低分辨率，跟另外3台旗舰相比，清晰度是最差的。三星的 S20 Ultra 也有一些模糊 ，iPhone 和 OPPO 是最为清晰的。第三点，三摄之间切换的流畅度，这也是感知不强，但是很影响体验的一个地方。华为旗舰机之前在这个地方做的都比较差 ，P40 Pro 这次依然没什么改进。点击切换按钮时直接硬切换，没有什么过渡动画。切换到长焦镜头时也会明显抖动一下，是因为 P40 Pro 会先切到主摄5倍数码变焦，然后才会切到长焦，并不是直接切换到长焦镜头，跟去年的 iPhone 流畅度上还是没法比。实际样张对比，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主长广三摄的白平衡一致性。在去年的旗舰机相机大横屏那些视频中，我们仔细讲过，华为是最差的那一波。这次我们查看 P40 Pro 的样张，超广角和主摄的白平衡依旧是不一致，在阴天室外，广角镜头都要倾向偏绿一些，在室内时，三摄的白平衡表现倒是不错，还原都较为准确。主摄的成像风格上 ，P40 Pro 对比度没有三星和 Find X2 Pro 高啊，有点偏向于 iPhone 的柔和风格，白平衡也比较准确，曝光也比较充足，但是视角明显比另外三者要窄一些。其实华为是默认裁切了主摄的画面，主摄最大应该是等效焦距24毫米，也就是 0.8 倍，而 P40 Pro 裁切到了27毫米。当你在专业模式拍摄选择保存 RAW 格式时，你就会发现 RAW 格式比直出画面要大很多，这才是主摄镜头的真实焦距。至于 P40 Pro 为什么会裁切主摄的画面，我们猜测可能是因为传感器太大，导致边缘画质劣化，所以才进行裁切画面。在画面的细节保留上 ，Find X2 Pro 虽然第一眼感觉最清晰，但其实锐化严重，细节保留不佳，暗处的噪点最为严重。三星有些锐化处理，反而是 P40 Pro 和 iPhone 的画面看起来最为舒服，没有什么锐化，细节保留丰富。P40 Pro 凭借大底的优势，在光线较暗的地方，画面的纯净度也非常高。接下来我们再印证一个上面说过的东西，就是边缘画质。经过我们多组样张对比啊，三星的 S20 Ultra 边缘画质最差，然后是 P40 Pro，iPhone 表现不错 ，Find X2 Pro 表现最好啊。这次 P40 Pro 裁切主摄的目的能理解了吧？超广角上 P40 Pro 也搭载了30 Pro 上的大底，但是视角窄的广角镜头拍摄的范围要比另外3款手机都要少一大圈。我们的观点，这种是违背了广角镜头存在的最大意义，但是换来的高画质和主摄级别的成像质量，另外3款顶级旗舰的广角画质根本是没有可比性。4款手机中有3款手机都搭载了潜望式长焦镜头 ，P40 Pro 和 Find X2 Pro 都是第2代了。三星虽然说是第1代，但是MX586的底，长焦对比咱们就不带 iPhone 玩了。清晰度 P40 Pro 明显最好，画面更加纯净，细节保留更多，但也有发挥不稳定的时候有些情况会出现发虚的问题，所以建议大家用潜望式长焦拍照时至少要拍2张，防止1张是虚的。其次 P40 Pro 不只是主摄裁切了，长焦镜头也是，它的原生长焦倍率应该是 4.7 倍，5倍是裁切了 4.7 倍的画面，但也只是裁切了一点，实际影响并不大，清晰度呢没什么区别。夜景上呢 P40 Pro 的画面纯净，细节丰富，依旧是和白天一样，没有通过锐化器增加细节在灯牌的高光处控制也是最好，颜色还原准确，灯光没有溢出，高光不过曝，暗处有细节，总之效果就是好其实华为是最早做拍照 AI 智能识别的， AI 识别到你在夜景拍照时呢会自动切换到夜景模式，但是现在并不会切换了。我们对比了一下普通模式和夜景模式，发现普通模式下的照片甚至比夜景模式拍出来的效果还要好，所以在 P40 Pro 上已经没有必要去再使用夜景模式了并且我们认为夜景模式只是一个过渡方案，真正的终极拍照是随时随地随手一拍就是一张好照片，而不是需要切换来切换去各种各样的模式。夜景这块华为确实领先，我们也非常喜欢这种做法，在默认的情况下都给你做好了，就不要再去反复的切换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P40 Pro 的拍照
此外，我们还发现了一个小 bug 啊，就是在使用 P40 Pro 的5倍长焦拍摄夜景模式时，有时候合成照片会满是噪点，应该是降噪这个步骤没有被执行。不过这样看起来更有一些艺术气息，好像加了一个复古的胶片滤镜。平时应该没什么人用长焦来拍摄夜景模式，但是还是希望尽快修复这个 bug。看完了样张，大家是不是觉得缺少点什么？没错，就是 RYB 的问题。这个从我们拿到手机开始拍样张的时候就一直在注意这个问题，基本没有出现过偏色的问题。也就在最后截稿的时候，我们拍摄了一张同事穿着黑衣服的照片，结果不知怎么的，这个 P40 Pro 硬把黑色衣服给拍成了红色，说明 RYB 这个偏色问题呢并没有被彻底解决，在某些场景下呢还是会出现，但是已经非常少见了，变相的使用了。后面我们会在旗舰相机横屏中呢测试更多的场景。录像环节我们也做了详细的对比，这次录像规格我们使用的是 1080p 60帧 ，P40 Pro 依旧是默认超广角镜头录像，视角是最宽的，在对焦、曝光、白平衡这些基础的地方表现都比较稳定，清晰度也差不多。宽容度上 P40 Pro 相比于上一代进步明显，但是和 iPhone 还是有些差距。看来华为调教了2代才把这个广角 CMOS 的录像给调好。防抖方面和我们之前测试的结果是一样的，默认模式下慢速走动大家都比较稳，分不出谁好谁坏。慢速跑动 P40 Pro 的防抖是最好的，因为别家的都还没有开启超级防抖。在开启超级防抖之后， S20 Ultra 和 Find X2 Pro 的稳定性大幅增加，但是当时因为是雨天，在室内拍摄光线的不是太充足，出现了明显的拖影和果冻问题。P40 Pro 和 iPhone 则是剧烈晃动，在录像功能越来越重要的时候没有加上超级防抖，算是一个遗憾。但是 iPhone 和 Find X2 Pro 没有防频闪的功能，在拍摄灯光时呢会出现频闪问题。P40 Pro 虽然没有频闪，但在装饰的小灯上出现了诡异的情况，应该是16合一的算法出了问题。在拍摄极限暗光时 ，P40 Pro 画面最亮，拿回了属于大底的面子。录像的声音上 ，P40 Pro 声音听起来有些闷，不够通透，并且音量有些小。具体表现大家可以听一下。大家好，这里是小白测评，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是录像录音效果对比。这次参与对比的机型分别是华为 P40 Pro、iPhone 11 Pro Max、三星 S20 Ultra 以及 OPPO Find X2 Pro。大家好，这里是小白测评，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是录像录音效果对比。这次参与对比的机型分别是华为 P40 Pro、iPhone 11 Pro Max、三星 S20 Ultra 以及 OPPO Find X2 Pro。大家好，这里是小白测评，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是录像录音效果对比。这次参与对比的机型分别是华为 P40 Pro、iPhone 11 Pro Max、三星 S20 Ultra 以及 OPPO Find X2 Pro。大家好，这里是小白测评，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是录像录音效果对比。这次参与对比的机型分别是华为 P40 Pro、iPhone 11 Pro Max、三星 S20 Ultra 以及 OPPO Find X2 Pro。此外，我们还对比了一下录音变焦效果，三星、OPPO、华为都支持录音变焦 ，iPhone 这边其实也是支持了。大家戴上耳机听一下，一起弹幕来讨论一下谁的变焦录音效果是最好的。大家好，正在进行的是小白测评的录音变焦测试。参与测试的机器分别是三星 S20 Ultra、iPhone 11 Pro Max、OPPO Find X2 Pro、华为 P40 Pro。现在我们在声音嘈杂的商场里进行拍摄。大家好，正在进行的是小白测评的录音变焦测试。参与测试的机器分别是三星 S20 Ultra、iPhone 11 Pro Max、OPPO Find X2 Pro、华为 P40 Pro。现在我们在声音嘈杂的商场里进行拍摄。大家好，正在进行的是小白测评的录音变焦测试。参与测试的机器分别是三星 S20 Ultra、iPhone 11 Pro Max、OPPO Find X2 Pro、华为 P40 Pro。现在我们在声音嘈杂的商场里进行拍摄。大家好，正在进行的是小白测评的录音变焦测试。参与测试的机器分别是三星 S20 Ultra、iPhone 11 Pro Max、OPPO Find X2 Pro、华为 P40 Pro。现在我们正在声音嘈杂的商场里进行拍摄。拍完照片之后干什么呢？就是后期处理了。这个处理完的照片更好看嘛。这个华为呢，这一次在它的相机上呢，还增加了几个有意思的小功能，比如运动捕捉、路人移除和反光消除。但是很多功能呢，大家都知道啊，以前都是买家秀和卖家秀。运动捕捉其实就相当于是连拍，拍摄照片时需要打开动态照片，系统帮你把觉得好的选出来选的还不错，但是需要你自己把握好拍照的时机。拍早了人没跳起来，拍晚了人已经落地了，实际体验还有待优化。
而路人移除这个功能就复杂多了，系统是通过多帧合重计算出路人之后，从画面中抠掉，可谓是自动 PS 了。但实际的成功率确实不高啊，不是没有检测到路人，就是抠图失败。我们发现，想要路人移除成功啊，首先背景不能太复杂，路人呢要匀速走动，不能走走停停，最好是从画面边缘处出现，还不能打伞，要不然照片中悬浮一把雨伞还是挺瘆人的。也不能骑自行车或者说电动车，路人也不能原地不动，甚至也不能拿个包，要不然画面中剩个包也挺恐怖的。经过我们总结啊，发现这个路人移除功能对路人的要求配合度还挺高的，有这个功夫都可以直接跟他说不好意思，我可不可以站在这儿拍张照片了。不开玩笑啊，这个功能呢还是挺有价值的，因为这算是一个影像算法的进步。虽然现在的体验依然不足，但是相信华为通过算法迭代会让它变得更加出色，这只是开了一个头。最后这个反光消除倒是3个功能里边做的最好的，只需要拍摄静态照片，基本上普通反光都可以消掉一些，玻璃和水面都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反光太强也消不掉，还有进步的空间。此外，我们在日常使用中还无意发现了 P40 Pro 使用支付宝扫码时可以直接调用长焦镜头，比如在地铁站或者说进小区扫码时，直接双击扫码界面就可以成功识别对面二维码，而不需要起身靠近去扫。相信很多人在扫码时都碰到了这个放大了还是扫不到的这个情况，能用长焦扫码，不知不觉中算是提升了使用体验。然后我们又测试了其他第三方软件啊 ，QQ、微博、淘宝、天猫、哔哩哔哩、抖音、钉钉、百度，这些都支持调用长焦进行扫码。这些软件都有个共同的特点，就是支持扫码缩放，而那些像美团、摩拜这些不支持扫码缩放的就没有办法了。我们很好奇啊，华为 P40 Pro 这个长焦扫码究竟能扫多远？于是做了一个实验，让我们的小伙伴拿着自己的手机显示收款码，扫码最远的距离达到了7米，你从3楼就可以给楼下的水果摊付款了。我们又把工作室吃灰的其他华为旗舰都拿了出来 ，Mate 30 Pro、P30 Pro， 甚至3年前的 P20 Pro 更新到最新的系统都可以用长焦扫码。能用长焦扫码是华为系统底层对第三方软件做的接口开放，但是很遗憾，大家用的最多的是微信，虽然支持扫码缩放，但是并不支持调用长焦扫码。我们也测试了其他旗舰手机，除了华为均不支持调用长焦扫码。希望这种能够提升日常使用便利性的功能，各家都能够跟进。屏幕方面一直是华为的一大槽点啊，这一次 P40 Pro 上依然继承了之前靠运气的特点 ，BOE 和 LG 抽奖，周冬雨和钻牌共赏。而周冬雨排列的问题，其实在往期的视频中我们就有所提及。现在 OLED 屏幕的子像素排列仅存的3种，分别是钻石排列、Delta 排列和周冬雨排列。RGB 排列的 OLED 仅存在历史之中了，而周冬雨排列其实就是 Delta 排列的一个变种，一个绿色子像素变成了2个，排列并没有什么变化，这就导致了周冬雨排列继承了 Delta 排列的缺点，横向子像素只有 RGB 排列的2/3，显示的精细程度不如三星的钻牌。当然，这是在相同的尺寸下、相同的分辨率情况下，所以 P40 Pro 周冬雨排列的屏幕细腻程度是一定不如 LG 的钻牌的。Delta 排列的问题，其实早在前年的骁龙710横屏之中我们就聊过。很遗憾的是，我们手中的 P40 Pro 都是 LG 的钻牌，没能抽中 BOE 的周冬雨排列，运气太好，没办法啊。LG 的钻牌显示细腻程度上呢，我们认为还是非常不错的，相比于 P30 Pro 有着非常明显的提升，但是在浅色界面、暗光下呢，还是稍微有点猫屏的问题。其他的各种参数，包括屏幕亮度等等等等排名啊，这个欢迎大家关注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啊，进入小白测评数据库小程序进行查询。小白测评数据库可能是最好用的选机数据助手，也可能是唯一一个啊。以后的测评之中呢，我们也尽量去弱化参数，近20项实测数据呢，我们都集中到了小白测评数据库之中，方便大家随时随地进行查看。而且我们也会不时的更新一些专题的数据库视频。记得3连本视频点赞、收藏、投硬币，特别感谢。随着 P40 系列而来的还有 EMUI 10.1， 相比之前最大的改善应该就是配合90赫兹优化的过渡动画了，确实非常的流畅，操作体验上呢也非常的跟手。这里又要宣传一下我们去年制作的这个系统横屏体验了啊，对比了一下主流的8大系统，现在拿来看一下也没什么太大问题。如果你对系统呢非常感兴趣，可以回看一下我们之前的一期视频。在这里呢，我们就只聊一下这段时间我们的具体体验。先夸几个细节，华为是除了三星之外少数支持灭屏直接指纹解锁的手机，无需点亮指纹图标就能直接解锁，并且解锁的速度依然够快。其他厂商呢需要点亮屏幕再进行解锁，体验上要差不少，希望其他厂商尽快跟进。用手机解锁可以说是任何爽的第一步了。这个随着 EMUI 10.1 新增的用机姿势提醒啊，这也是一个极好的功能。开启之后会在你距离屏幕太近以及走路的时候进行提醒，告诉你不要这样看手机，并且你不修改或者停止弹窗也无法退出，你只能选择换个姿势或者3分钟之内再提醒。极力建议增加一个不要低头看手机，低头看手机也是危害现代人健康的罪魁之一。
低头60度相当于脖子负重60斤，甚至还会让人变老变丑，增加皱纹。现在正在看视频的你，是不是正在低头看呢？拿起手机，平视更舒爽。跑题了，咱们说回 EMUI。之前吃快，咱们现在要说一些适配的问题了。这个4曲面的设计让 P40 Pro 拥有了更大的屏幕耳角，对显示的内容造成了一定影响，但是 EMUI 并没有做很好的适配，或者说现在还没有适配好啊。这个比如第三方的 App 底栏自带的 APP 虽然没有这个问题，但自带的输入法却没能做好适配。同时，由于耳角的缘故，自带的 App 底栏元素都要更靠近中心，显得有些拥挤，配合大挖孔导致的比刘海屏还要高的状态栏，整个 UI 就显得头重脚轻，上面太大，下面太小。希望后面可以通过升级解决。不过，在我们视频制作时，华为的系统更新已经针对 UI 进行了修改，解决了这个头重脚轻的问题。而在一些细节和适配上 ，EMUI 也欠缺一些，比如深色模式下某些应用的通知栏会有反色的问题，多任务界面会有奇怪的动画 bug， 以及现在还不支持快捷的 WiFi 和流量卡切换。如果说 WiFi 按钮长按进入设置还不算太麻烦，那么流量切换就有些不一样了。别家要么是流量按钮有快捷，要么是长按进入设置，华为不一样，长按流量按钮进入设置是没有流量卡切换的，首先要进入设置，然后进入移动网络，然后选择 SIM 卡管理。如果你不是 EMUI 是别家用户，是不是有点懵啊？其实它有个快捷方式，通知栏有一个默认流量卡切换按钮，可以快捷选择，但是需要进入设置自己拖出来，反正和别家就是不太一样。这种细节还充斥在很多地方啊。其实魅族、小米这种下拉何尝不是一个更有解呢？续航方面，麒麟990 5G 的加持 ，P40 Pro 的性能呢并不需要太过担心，但是由于是错位迭代嘛，跟骁龙865呢还是有一些差距的。如果你要想了解更加详细的跑分参数呢，我们就不一一列举了，还是查看我们的小白测评数据库小程序就可以了。之前我们也发过 P40 系列的数据库专题视频了。这个代表系统流畅度的小白测评20款应用2轮打开测试 ，P40 和 P40 Pro 分列87、88秒，没能登顶，但也算是第一梯队了。4200毫安时的电池和上一代基本持平，3小时轻度续航测试90赫兹模式下剩余77%，小白测评5小时重度续航测试剩余35%，中度使用1天肯定是没什么压力的。40瓦的快充表现还算可以啊，半小时充入73%，但是由于华为系的老性格，这个涓流充电时间还是太长，充满的用时63分钟，剩余的27%用了33分钟。华为的40瓦快充是否可以考虑升级一下了？毕竟别家都已经50、60瓦了。P40 Pro 还是那个熟悉的 P 系列，每次的发布会呢都会伴随着一次新的影像升级。单纯的从样张来看 ，P40 Pro 绝对称得上是目前为止的拍照机皇，无论是主摄、长焦还是广角，尤其是默认画质下的改善，确实增加了我更多掏出手机想拍照的这个欲望。最大的遗憾的应该算是广角不够广了，这个在之前发布会的时候我都非常期待，想要它把这个广角做得更广一点但是画质呢好在还不错，或许是太过注重结果 ，P40 Pro 的相机软件体验上呢并不是太出色，无论是曲影框的分辨率过低，还是所见非所得，这些问题你可以翻看一下我们之前的视频，甚至可以追溯到 P 系列的前几代。时至今日呢，基本没什么改变啊。这并不是说 P40 Pro 的相机很差啊，只是作为一个起步价就高达5988的手机，消费者有理由要求你每一次更新换代都每一次进步一点嘛，而不是每次都还是老样子。当然，体验差一点并非不能接受，毕竟你结果好，最终的成片好。但是屏幕抽奖的问题，这个就不太能忍了啊！5988起售，最高7388 ，P40 Pro 绝对是今年领头羊的国产顶级旗舰。对于这样的一款旗舰机，我们有理由有更高的要求。你没有双立体声扬声器，不是 X 轴的横向震动马达，这些其他旗舰都是基本标配的功能，我们认为也都可以接受。而屏幕作为手机最大的交互媒介，你只要使用手机，就离不开这块屏幕。尤其是在这个升级屏幕的元年，各家都在上更好的屏幕的时候 ，P40 Pro 的这个差距就越发的明显。虽然同时采用2家供应商的元器件是行业内一个比较普遍的做法，防止一家供应不足以及供应链卡脖子的问题，但是别人都是同一种元器件，而不是2种有着可见的区别。苹果在之前 iPhone X 的时候也同时采用过高通和英特尔的基带，这个甚至是限制高通的基带发挥，迫使和英特尔这个基带表现基本一致，以至于让用户在使用上呢没什么区别。推背来说呢，即便是真的采购不到更优质的屏幕，那么次日全部选择 LG 的钻牌，或者说 BOE 的钻牌，甚至全部都是 BOE 的周冬雨排列都可以。用户不是怕差，而是怕不同。
这件事呢，确实总让我想起来之前华为手机万年 K3V2 处理器那件事儿。很多时候我们说到的支持国产这个理由呢，这个也不太能够接受啊。这个你可以用在终端或者说入门的机型上，这个高端旗舰呢还是统一的面板，而不是搞抽奖。对于用户而言呢，我们有话要说，无论是一些喜欢华为的用户再怎么找理由，这个华为的屏幕抽奖这个问题呢都是不对的啊。你理应维护自己的合法权利和利益。而骂终究是解决不了问题的，只有市场可以教育厂商。P40 Pro 这台机器呢，我个人使用的一段时间是非常喜欢的，无论是它的设计、手感、拍照，还有整体的这个质感，在我用过这么多机器、这么多旗舰机的情况下，都可以算得上是上乘。但时至今日，这种顶级的旗舰还要纠结屏幕，确实让人有些难受啊。但是对于众多普通消费者而言呢，他们确实有很多人是看不出来的，包括我们工作室很多小伙伴也看不出来这个问题。假如你也看不出来，又喜欢华为，又喜欢这个 EMUI 的话，你也就不要让自己难受了，不要再纠结这个问题了，说明对你也没啥影响。但是我们还是要给你应得的消费者知情权。OK， 更多内容和精彩，大家记得关注我们的 B 站、新浪微博和微信公众号，都搜索小白测评，尤其是我们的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我们的商城数据库都在里边。华为 P40 和 P40 Pro 的所有实测数据，我们都已经更新到了小白测评数据库小程序，大家都可以扫码关注。不多关注点，小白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